第63章1至12節，對主的渴慕之情。達味詩歌作於漂流在猶太廣野時。天主，你是我的天主，我急切尋覓你，我的靈魂渴慕你，我的肉身切望你。我有如一塊乾旱枯竭的無水田地。昔日我曾在聖殿裏瞻仰過你，為看到你的威能和你的光輝，因你的慈愛比命更寶貴。我的唇舌要時常稱頌你，我要一生一世讚美你。我要因你名把手舉起，我的靈魂好似飽享了膏脂。我要以歡愉的口唇讚美你。當我在我床上想起了你時，我便徹夜不寐地默想着你。因為你曾作了我的左右，我要在你的羽翼下歡舞。我的靈魂緊緊追隨你，你的右手常常扶持我。那些謀圖陷害我命的人，必將墮落在地下的深層，他們必為刀劍所殺死，也必然為野犬所分食。但是君王必要因天主而喜慶，凡以天主宣誓的人必要自幸，因為說謊的口必要暗啞失聲。